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呢是我们的1代4大陀螺的对战，分别是我们的暴击猛虎、赤眼神鸟、风车猎豹、极光战甲，然后他们都配置了我们的3代配重环，所以整个重量跟一个动力方面会很强。我们现在来对战看一下，当然我们战斗的时候肯定是有先后发射顺序的，我们在第一个发射的时候就尽量多给一点力。好，对战准备开始。暴击猛虎对战极光战甲。发现太多的神奇，一起去寻觅未知的命运。你越相信爱永不会绝迹，谁能抹除那些古老传奇？我们手握紧勇气和信心，就能够无敌。渴望每个明天，绝不放弃，努力燃烧用不完的活力，幻想的天地，揭开了奥秘，心跳永不暂停。我预言下一秒危机，有你就不怕荆棘，并肩创造的奇迹都记在心里，友情和恒心。你越相信爱永不会绝迹，谁能抹除那些古老传奇？我们手握紧勇气和信心，就能够无敌。渴望每个明天，绝不放弃，努力燃烧用不完的活力，幻想的天地，揭开了奥秘，心跳永不暂停。不管经过多少难题，不管穿越多少距离，心和你越靠近，梦想就会更清晰。渴望每个明天，绝不放弃，努力燃烧用不完的活力，幻想的天地，揭开了奥秘，心跳永不暂停。你越相信爱永不会绝迹，谁能抹除那些古老传奇？我们手握紧勇气和信心。